爸爸，我没状态，先回家了。好，爸爸陪你一起回去。啊，我的宝贝小貂蝉今天真漂亮啊。我的小森森，你今天也很帅呢。老婆，我爱你么么哒。老公，我也爱你么么哒。宝贝，草丛里面怎么还有人偷看啊？好讨厌。臭卤蛋，你个黄毛小子，是不是想挨揍啊？竟然敢打扰老子处 CP。 哼，我要告诉吕布大哥你聊他的对象。啊，小孩子懂个屁。爸爸对面说我是黄毛小子，还揍我。儿子别哭，爸爸带你教训他去。去，不要被别人发现了。宝贝老婆，这个蓝老公给你拿。哇，谢谢老公，你对我太好了。爸爸他们又秀恩爱。爸爸揍这个猴子太好玩了，我还想玩呢。好，儿子再带你去揍他。哼，看到没有猴子，这就是欺负我小卤蛋的下场。呵呵，臭猴子，我真的是没有想到你这么菜，分手吧，太丢脸了，我要找我的吕布哥哥去了。不要啊，我的小宝贝，我刚刚只是卡了。不要叫我小宝贝了，我们已经分手了。哎呦我的妈！